我被录取了。这样太草率了。临床医学系，临床医学系。顾叔，录取结果出来了，顾小满他昨晚我正要去找你呢，小满的学校搞错了，我现在该怎么办？搞错了？您别着急，您慢慢说。我刚才在那电脑查了一下，现在录取他的是什么南都医科大学临床医学系，医学系。他不是要当老师吗？按道理应该报考师范类大学。不，他怎么可能？哎呦喂！大叔，告诉你个好消息，我考上南都医科大学护理系了。小满呢？他考上没有？我们俩马上又要成为同学了。和小满跟你报了一个学校？对呀、啊，他没跟你说吗？他不会没考上吧？那他没去，我去了，这算什么呀？他为什么要跟你报一个学校？啊？他凭什么跟你报一个学校？他本来要像他妈妈一样去做一个教师的，他怎么可能去学医呢？哎呦我的天哪！顾叔，您别激动。咱我现在怎么办？现在志愿还能改吗？改不了了，顾叔。改不了了。他学不了。你跑哪儿去了？顾叔都着急了。秋安，我想请你吃冰激凌，还有一件很重要很重要的事要跟你说。我考上南都医科大了，哈哈 ，surprise！ 我知道。啊？不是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我还想给你个惊喜来着。顾小满，你不是想当老师吗？怎么突然报考医科大了？你不觉得很可惜吗？辛辛苦苦十二年，辜负自己，这么做值得吗？我。可是不管怎么样，还是要祝贺你。哎，冰激凌。学霸的世界好难懂啊。看来又要和顾女侠做五年同学了。